大家好，欢迎来到我的频道。本期视频开始之前，我想建议大家回想一下自己在生活中有没有遇到过以下场景：面对别人对你的评价，你会下意识的进行回应，不管这个评价对你来说有多无足轻重；面对长辈、上级的质疑，你会本能的产生身体反应，比如胸闷、脸热、呼吸急促、心慌。在与他人发生冲突的时候，可能明明是你占理，但是只要对方出言不逊骂你两句，你就会舌头发紧，视线变窄，大脑一片空白，只能加大音量，加入情绪的宣泄之中。之后在一个人独处的时候反复推演这个冲突，想着当时如果那么说就好了，越想越不甘心，抱怨自己怎么当时没有发挥好。如果你有类似的情况，那么说明你的身体已经被规训了。而这里我想先讲一个真相，这些反应并不是你性格软弱或者头脑不灵活，而是被文化规训的结果。在东亚，许多人以为是自己在做选择，实际上是文化在替我们做选择。东亚文化对人民的规训是一个庞大复杂的体系问题，我会先从它的一个面向入手。本期视频将用较为通俗简洁的语言来拆解这种文化对身体规训的背后逻辑，这是东亚文化规训结构当中最深刻、最隐蔽的一层。我们将看到这种规训是如何使得我们可以自我管理，以符合集体和上位者的期待。这不是心灵鸡汤，而是对权力利用文化达成统治的原理拆解，从而使你能够从旁观者的身份来观察我们的社会。福柯说，权力最终不是通过法律文本统治，而是通过让人民的身体自己动起来，从而达成统治。也就是说，当你看到规定你遵守，当你看不到规定你还是在遵守，因为你的身体会自行运作，甚至不经过大脑思考。很多时候我们以为是自己想的，但其实是身体提前反应了。那么如何达成这种结果呢？这个就是东亚文化中特别明显的对身体的3个规训机制。第一个，以时间为刻度对身体的规训，目的是让你习惯被安排。现代国家，尤其是高度组织化、等级化的东亚国家，最强的控制方式之一，就是把人民的身体时间塑造成一个可供管理的格式。我举几个相信大家都很熟悉的例子，我们从进入幼儿园开始到小学，一定会接受统一作息、统一队列、统一口号、统一坐姿的管理模式。这不是让你学习知识，而是训练你的身体在面对指令时做出迅速、整齐、不抵抗的反应方式。比如听到上课铃声就闭嘴坐端正，这就是最早的身体条件反射。久而久之，你的身体就会对权威产生身体性的反应。这种反应包括紧张、自我检查、调整自己、等待接受指令，这就是一种身体自动向规训靠拢的特征。而从高中到大学，我们则被考试、排名、竞争格式化。你会发现，从睡眠、饮食、周末安排、学习节奏，都不是由你自己决定，而是由制度化的时间表决定的。我们的身体被训练成执行多任务、压缩时间、服从进度的模式，产生的结果就是一个身体习惯被安排的人，就很难真正自由地安排自己。换句话说，这样的人哪怕拥有自由的时间，都无力自由支配，需要一个外界的力量来安排自己的时间表，并被训练成服从这种安排。这就会影响到之后我们要不要响应他人期待这种最核心的个人边界问题。第二个就是对你身体情绪的规训，这是东亚文化最潜移默化写到我们每个人底层脚本里的启动程序。这个规训的目的是让你在被评价前就开始自我爱化。你以为你是因为怕别人怎么想才会回应外界的期待吗？不，实际上你的身体已经在外界评价出现前就产生了反应。看到上级皱眉，你的身体会立刻僵硬；官方批评某类人，你的身体就自动要和这类人区隔。老师说好学生应该怎么样，你的身体就会立刻进入自我检查模式。注意，这一切都不是思考，而是身体的情绪系统被训练成自动对评价做出的回避、修正和补偿。你不敢让别人失望，面对评价先说对不起，甚至不知道自己想要什么，只知道我要做到不被挑出问题。这是情绪系统被规训的核心。你在他人开口对你提出要求之前，就自动替他们完成了对自己的规训。这也是国家、学校最喜欢的国民学生的形态，就是无需外部控制，你自己就会控制你自己。最后是身体归属感的规训，让合群变成一种身体需求。这是东亚文化规训最底层的代码，把你的身体塑造成一个靠被肯定才能获得生存感的状态。换句话说，这种规训的结果是你不把评价当信息，而是当成氧气。只要氧气被掐住，你就会窒息、紧张、恐慌。这不是生理上的反应，而是实实在在的身体感受。在这种文化里，不被肯定等于失去生存保障，于是评价不再是信息，而是生存信号。这就是为什么很多人面对不同意见会感到身体不适，害怕自己不符合好公民的标准，宁可压抑自我也要融入集体。
集体主义不是口号上的，而是被嵌入到身体里的，这才是最深刻的统治方式。当身体把服从期待当成安全来源，那么国家就不必发号施令。规训真正的力量不是让你服从，而是变成你的一种本能，不是让你害怕被惩罚，而是让你主动同意它。它深入我们的潜意识，让我们产生错觉，认为这就是我们自己的想法。我们在这样的规训中成长，吸收大量的标准化身份脚本，而不是真正的去探求我是谁。这样的脚本包括好学生要怎么样，好公民要怎么样，好孩子要怎么样，不要丢脸，不要给集体添麻烦，不要出头，不要与众不同。这些都不是观点，而是直接嵌入你潜意识的自我定义。等你长大以后，你甚至会觉得这就是你的性格，你会觉得我就是不好意思麻烦别人，我就是很在乎别人对我的看法，我不喜欢制造麻烦，我想成为一个让别人放心的人。但实际上这些都不是性格，而是一种被植入的行为倾向。规训不会直白地告诉你你必须服从，它会告诉你这是最安全、最合理、最正确的选择，从而让你自己选择服从。国家、学校、组织都懂这一点，所以我们经常会听到这样的结构出现：服从等于安全，不出头等于成熟，自我牺牲等于奉献，不表达情绪等于有涵养。久而久之，一个人真的会觉得我这么做是出于理性，而不是被规训了。而规训的终极目标是把你所有的不适都当成你自己的问题，让一个人在痛苦、抑郁、焦虑的时候不去质疑制度、环境、结构，而去责备自己：我为什么这么敏感？我为什么做不好？我是不是不够努力？我是不是不配？如果你有这样的倾向，那么说明规训已经沉入到你的潜意识，你会自动替系统修正你自己。规训的目的从来不是为了束缚你，而是让你把这种束缚就当成你自己。如果我们把文化植入的脚本当成自己的性格，那么我们究竟还有多少部分是自己呢？